使用 3D 打印机可以在家里自制手办了。我面前这个模型呢，就是使用的光固化 3D 打印机来打印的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细节的纹理，非常非常不错啊！想要打印这么精细的模型，就需要一台不错的 3D 打印机，而我今天就来开箱这一台 3D 打印机。同时，本视频也会手把手教给大家如何使用光固化 3D 打印机打印完美的手办模型。这上面是1公斤的光敏树脂，也是我们打印的原材料。这包装真的相当的靠谱啊，看一下这个海绵垫真的巨厚啊。这里就是光固化 3D 打印机的样子了，可其实它的体积啊并不算太大，非常的小巧，属于桌面级的 3D 打印机。我这次入手的是诺瓦 3D 打印的金山 Super， 这台 3D 打印机也是目前最具竞争力的10寸 8K 分辨率的打印机。在包装里面除了 3D 打印机，还有一张卡片，上面有写机器出厂已调频，请不要调频。可以见到这台 3D 打印机啊，它是免调频的，我们到手之后啊直接可以打印了。对比其他的 3D 打印机到手之后需要调频，但是调频这个步骤啊是非常考验新手的，新手很可能调频失败导致一直翻车，所以有预调频的机器啊绝对值得新手入手。还有一个盒子啊，里面有非常多小工具，有这个料槽把手，还有这个遮光罩的铰链，还有一个小喷壶，一个斜口钳，一个塑料铲子，一些六角扳手和螺丝，还有自动进料检测的配件，以及漏斗手套。这里还有一个快速使用指南。由于这台机器是免调频的，所以它上手极其简单，我现在就来操作一下。首先我们将遮光罩的膜撕掉，拿下遮光罩来看一下打印机的内部。这里是打印机的平台，我们的模型就需要粘在平台上面然后打印出来。这个是料槽，我们的光敏树脂的原材料就是倒在这个位置，而这一块区域就是屏幕了，也是光固化 3D 打印机最重要的部件。诺瓦金山 Super 使用了 10.3 英寸的屏幕，是 8K 分辨率的，打印尺寸是 228×128×260 毫米，而且它这次使用的是第五代晶体光源，打印时啊也比较的静音。首先我们第一个步骤啊是将屏幕上这层膜给它撕下，在这层屏幕上方还有一体化的钢化玻璃来保护我们的屏幕。第二个步骤，我们将料槽的螺丝安装一下，再将料槽的把手给固定一下，将料槽的上下两层膜都撕掉，然后将料槽装入到我们的屏幕上方。我这个装法呢，有自动进料的，要放到右上角，给它进行固定。随后我们来装入平台，这是诺瓦金山 Super 使用的新工艺磨砂平台，据说这个平台更容易粘住模型。将平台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将上面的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最后将遮光罩背后的铰链呢安装一下，这样这台打印机它的初始化工作就完成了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打印了。我特别喜欢它的 UV 遮光罩，这种翻盖的形式啊，一只手就能够轻松打开它，是不是很方便呢？再来看一下诺瓦金山 Super 它的外观，为什么它的打印机要比别的打印机贵几百元？首先它使用了白色金属外壳，比较的漂亮啊。正前方有一个开关按钮，这里有一个巨大的屏幕，我们可以把膜给它撕掉。在左侧有一个 USB 接口，可以接 U 盘打印，背后有电源孔，还有一个 USB 接口可以接 WiFi 网卡，实现 WiFi 打印，并且它还有网线接口，可以直连网线了，实现在线打印。在内部的右上角有自动进料装置，这个配件呢我还没有装，暂时用不上。有自动进料装置可以让我们一次打印更大体积的模型。左侧这里有进位系统的预留孔，我们可以在这里安装排风扇，并且它还可以加配恒温系统。料槽也是使用的大容量金属料槽，整个机器的颜值、做工以及多的一些硬件，就是它对标同类竞品为什么它要贵一点的原因之一了。接下来我们还是要看实际打印效果如何，我们现在来开始打印。在打印之前要特别说明一下，光固化 3D 打印机在打印过程中会释放有害气体，建议大家把打印机搬到独立房间或者通风环境下使用。然后我们接入电源开机，开机之后来看一下诺瓦的系统，点击信息，这里有这台打印机的介绍，然后设备信息，这里有相关的一些参数，还有错误日志以及数据清理。返回之后这里有功能，功能有手动控制，我们可以调节平台的上升，还有设备测试，开启主板的散热风扇，开启光源的散热风扇，以及观察 Z 轴的线位，还有 UV 光源的查看，还有曝光测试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曝光测试，哦，这个曝光测试可以检查屏幕有没有问题。最后还有文件，这里可以查看本机或者 U 盘，还有 WiFi 以及打印历史，可以设置语言，还可以设置网络，设置系统，设置打印机的各种参数以及共享服务。简单使用了一下诺瓦 3D 打印机的系统，区别于其他的 3D 打印系统，它的系统功能会更加的丰富。随后开始正式打印，我们来倒入光敏树脂往里面倒，这个料槽还是非常大的，1公斤的树脂倒进去还没有达到它的上限值。随后点击文件，选择本机文件，在这里有各种测试模型，而且点击模型之后还有模型的预览图，我们就选择第一个标准树脂的模型，点击开始打印。在打印之前它还会对硬件进行检查，检查屏幕，检查离心膜，检查 UV 光源。点击开始，这里有提示需要消耗8毫升的树脂，点击确定。好，机器开始打印了。不得不说啊，诺瓦这套系统啊做得真够人性化的。
接下来平台将会下降，然后开始打印模型。光固化 3D 打印的原理非常简单，它是通过下面这块屏幕将光敏树脂进行固化，固化好的部分啊就粘在平台上面，每固化一层平台会上升一点，然后一点一点的将模型打印出来，随后将 UV 罩盖起来，等待它打印完成，再来看一下结果。Later. 经过4个小时整测试模型打印完成了，大家要戴好手套，然后我们来把模型取下来，噔噔噔噔，来看一下打印完全成功了，这么精细的模型啊都能打印出来。接下来的步骤非常关键，它也叫光固化的后处理步骤。我们使用包装里带的这个塑料铲子将模型从平台上铲下来，稍加用力啊，这个模型就已经铲下来了，但是模型表面还有很多残留的树脂，这些树脂啊我们需要用 95% 以上的酒精进行清洗。我这里推荐大家买 95% 的医用酒精或者食用酒精，一定不要买工业酒精，工业酒精的味道啊实在是太刺鼻了。像这种比较小的模型，直接用手啊放在酒精里涮一涮就可以了，这样来回涮一涮。如果我们的模型又大又多，则可以使用清洗机进行清洗。好，简单算一下，这个模型表面的残留树脂啊几乎就清洗干净了，可以来看一下这个模型，非常非常精细了，特别的精细，有没有？像这么精细的模型啊也只有光固化 3D 打印机才能打印出来了。但是这样并没有结束，我们还需要等待这个模型晾干来进行二次固化，这个模型才完全可用。如果您不想等待它晾干，也可以使用吹风机啊对它吹干，最好使用冷风。模型吹干之后啊，表面其实还有点粘粘的，而且有点软，需要二次固化，这个模型才完全可用。将它放到二次固化机上，设置固化时间3分钟即可，然后罩上罩子，点击启动。二次固化机我这里使用的是成品，大家也可以 DIY 自己来制作一个。其实原理很简单，就是一个转盘加紫外线照射的灯。只有二次固化之后啊，模型才完全制作成功。二次固化完成了，模型摸起来就硬硬的了，不需要戴手套了。来看一下这个细节表现，特别是这个小球啊，它上面的纹理啊特别特别的细小，可以对比一下我的指甲，都完美的打印出来了。来看一下，这就是光固化 3D 打印的实力。如果大家觉得这个白色并不是很明显了，这个是测试件上了颜色之后的效果，观察就会更加的清楚，可以看到没有任何瑕疵啊，这个小球也打印的非常完美。大家觉得这个打印效果怎么样？每一次打印完成之后，都建议使用塑料的铲子在尿槽里面刮一刮，感受一下有没有异物。如果有异物，请务必使用系统里面的尿盘清理功能将异物进行移除，否则下次打印极有可能压坏屏幕。到此这就是光固化 3D 打印的全套流程，包括后处理。但是我们如何将网上下载的模型给 3D 打印机进行打印呢？接下来我们就需要去电脑上进行切片操作。来到电脑上，在某度搜索诺瓦 3D， 登录诺瓦 3D 打印机的官网，点击这里的下载支持，移动到最下面，它有切片软件的下载，而且还有安卓 APP 软件的下载。这里有 Tanco 切片软件、诺瓦官方的切片软件以及赤兔切片软件。我建议大家先使用诺瓦官方的，这个是免费的，点击它进行下载。下载完成解压之后，可以看到它有支持32位和64位 Windows 版本，还支持 Mac 版本，我们双击64位安装。由于我之前已经安装了，我现在就不安装了，大家直接点击下一步下一步下一步默认安装即可。安装之后就是这一个切片软件了，打开之后这个就是诺瓦 3D 打印机的切片软件。首先我们需要设置的是打印机设置，选择配置更换机型，在这里选择我们对应的打印机，我们就选择最后一个金山 Pro， 点击确定。随后我们可以登录著名鼎鼎的 T 站，在这里免费下载各种 3D 打印的模型图纸。由于我们是光固化 3D 打印机则可以登录其他的网站找寻一些光固化手办的图纸。这里推荐大家看一下我这期视频有详细的网站推荐，我这里就来演示一下如何切片下载的模型。我们在网上下载的模型图纸它是 STL 格式的，将它拖入到切片软件里面，这里检测到模型有错误是否自动修复，点击确定。模型拖入成功之后，我们可以使用这里的移动旋转缩放来改变模型的位置和大小。这个模型我已经自动加好了支撑，我也会将模型的图纸放到评论区，大家可以测试打印。随后我们需要设置的是切片设置，在这里有对应的参数，机型我们刚刚已经设置好了，树脂类型选择标准刚性树脂，你买的哪种树脂就选择哪种树脂。然后下方有推荐的参数，我测试过这个树脂的曝光参数建议给3秒，底层曝光时间给30秒，其他都可以保持默认直接点击切片打印。然后它会保存 CWS 格式的切片文件，将这文件保存到桌面，输入一个名字保存。好，切片完成了，随后将切片的文件复制到 U 盘。我们也可以使用打印机的 WiFi 功能将文件传输给打印机进行打印。我们现在先使用 U 盘来尝试打印，随后将 U 盘接在打印机左侧，文件选择 U 盘，这里有刚刚导入的毒液，选择它，点击打印，点击确定。需要消耗106毫升树脂，点击确定。好，机器开始打印了。后面我们也可以安装这种无线网卡放在打印机的后侧，让打印机连接到 WiFi 就能一键传输文件给它进行打印。经过8小时55分钟，毒液模型打印完成了。来拆下来看一下，主要看一下支撑有没有碎裂，可以看一下支撑没有任何碎裂，毒液的舌头也完美打印出来了，打印的细节是相当完美的。
Kink 也打印完成了，来拿下来看一下。可以看到全都打印出来了，并没有任何瑕疵啊。这是一个组合模型啊，考验它组合度的时候也到了。我们现在将它拆下来啊，二次固化之后看一下组合度如何。这个白色的树脂啊，细节实在看不清楚，所以咱们用喷漆的方式啊，将它上一下颜色。这个就是简单上了一下颜色之后的效果，比白色要更清晰的观察，可以看到丝毫看不出来成纹了。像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家里轻松打印手办类的模型了，后续再上色啊，就可以上色成这个样子。关于这个上色教程啊，我前不久也有分享。由于时长关系，本期视频就要暂时告一段落了。本期视频也算是手把手教给大家如何使用光固化 3D 打印机来完成手办的制作啊。其实它的步骤也很简单了，下载模型、打印模型、清洗模型、固化模型以及上色就完成了。最后的最后，我再来总结一下诺瓦金山 Super 这台打印机它的优缺点。优点也很明显了，用料非常扎实，打印的效果也是相当完美。 8K 的分辨率， 10.03 寸的屏幕，以及 WiFi 传输还有翻盖，整个硬件设备啊是要比同类 8K 3D 打印机要更强一些的。而且它出厂就已经做好调频了，也特别适合新手朋友啊。而且它还有自动进料，还可以后续加装恒温控制器以及排风扇等设备。简而言之啊，4000多元能有这么一台高性能的 8K 分辨率的光固化 3D 打印机啊，已经非常非常划算了。但是它的缺点也是有的，最让我不能忍受的是诺瓦官方的切片软件。这个切片软件真的是巨难用啊，导入模型都要花好久，切片也要等好久啊，真的是不如 Tango 和赤兔等切片软件。在下一期视频我会花一两分钟的时间为大家演示一下如何使用 Tango 等切片软件直接进行切片，将大大的增加这一台打印机的使用体验了。好了，到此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诺瓦金山 Super 您值得拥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